啊，各位比丘，各位比丘尼，各位沙弥，各位沙弥尼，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请放掌。那么我们昨天呢，是第一天，今天是第二天，我们继续跟大家先泛说这个我们佛七的这个修行相关的一些内容。我们大概后面四天会谈这个这个经典我们上次解释了那个大回向大回向，我们把它讲完那么现在同样我们接续昨天的上一个讲次那么跟大家提到了，就是说我们佛七呢这个心态上是要坚定的求呢，临终的时候呢，正愿往生的念头要能够真实的升起。那这当然就是刚刚在拜佛的时候呢，有跟他提到的那个四字诀啊，所谓的愿心信愿，愿心信愿。那么心理上的数值这个就是这个四个字作为根本。那么所谓的厌，厌离沙婆啊，这个厌离沙婆呢，这个厌的对象是指厌我们主观所面临的境界，所面临的这个情绪思想感受等等，那是我们自己的包括它不一定是快乐或痛苦，只要你认知这个轮回的事实。当然主要是苦啦主要是苦。那么呢你要是厌离这种事实。它不是一时的感觉，而是说它是一个可以说是轮回生命的一种宿命。宿命。哪怕是快乐它也是这么的无常让人感觉呢虚浮缥缈。这样，那么这种主观的我们在我们自己身上所升起的这种觉照我们看到了我们的生命样态，那么是这么的不确定或者是其实还有一个就是充满自私是这样，充满了我执我见那也可以说我们看到这个世界他的一个不圆满，那我们感受到这个无能为力或者是我们深受其害等等，这一类我们说厌。那厌是厌内在，是厌我们自己，我们自己遭感，我们自己面对，我们自己忍受着这样子的一个事实，那么我们无法超脱，那么要厌这个。并不是厌外在那个让你这样的那个环境并不是这样。你怎么说呢？那是你看世尊也在娑婆世界啊，他世界在我们娑婆世界啊，但世尊这么的自在那么没有受到什么样子哪怕是他在世的时候呢也有人外道或者什么样因缘这个否定他，然后污蔑他等等，他老人家不会有怨言呢那么那样自在啊。所以一切的苦难的并不是那个外在要让你去厌，是你那个内在产生的这样子的一个觉受实在是无法超越我们看到这个吵吵嚷嚷的世间我们看的是头痛，我们也深陷其中知见啦、意识形态啦等等，那不能你不能在这当中超越，所以苦难呢一直现前。而且这个苦难我们还意识到说我们这种苦难我们自己将面临轮回不止的状态也换句话说我今生遇到这种苦难
我看样子不是苦完就没事了，是苦上加苦。我还看，如果我没对这件事情在我自己身上做努力的话，哇，看样子下辈子还会再来，还会再受，而且是不是用人生的方式受，搞不好就堕落了，三恶道中受都有可能。嚯，这个事情太可怖了，恐怖，太难以接受了。所以你厌离这个事情，那都是厌，对内厌的，不是啊，是谁让我轮回啊？怎么样？你比如说，我如果堕落，然后没有临终，没有去极乐世界，我上一个讲是讲，那你没有正念，阿弥陀佛，极乐世界，那对不起，阎罗王就会下手了，阎罗王就找你去了。那找你去，那你说你讨厌阎罗王，没办法，那是你自然招感，不是厌。阎罗王是厌你居然会要到被阎罗王找去，哇，这是什么状况啊？那么就任人宰割了。为什么？你要知道生而为人，那个善念恶念是起起伏伏的，乃至于生而为人，他过去的善恶业是一半一半的。天人基本上善业较多，恶业较少，那么三恶道是恶业较多，善业较少，但是人道呢，善恶业基本上是差不多而已，差不多，差不多是差不多。我们让善业比较早现前，所以基本上还有机会听闻佛法呀，还有一点福报啊，可以不用每天为五斗米折腰啊，所以我们诸位才坐在这里。能够听经闻法，没有去外面叫卖东西啦，做早餐去卖啦，卖一天的钱来一天生活。我知道我是这个脸书上面有些居士啊，他就说，哎呀，师父我很想去啊，但是没办法，要做生意啊，一日不做一日无食，不是一日不做一日不食，一日无食啊，他刚爱做行李啊，每天要做生意啊，那做生意赚来的钱3000块5000块的，缴房租，缴学贷，缴他的什么什么这个那个的，扣一扣没剩多少啊，剩下就吃饭钱，乃至于那个储蓄都不一定足够哦，你看看，那这个就他的生活就这样子。所以这个厌什么呢？哦，厌这个社会没给你好好赚钱，不是，是厌我们自己的福报就这样子而已。啊，危险危险！哦，赚个多好价呢，阿姆卖破冰，赚的刚好可以吃饭温饱而已，那就不要生病了，不要有什么无常啊！啊，亲朋好友不要来红包白包轰炸，那么不然日子怎么过？那就是很恐怖。那你要厌离什么？厌离人家给你红包白包？不是，要厌离我们这种没福报的状态，对吧？所以是厌是这样，是这样子的啊。这种厌没厌，这种厌是不是厌别人嘛？是厌自己的状态。那所以怎么办？要出离呀，要出离这种状态，就出要离。出是什么意思啊？出是一个，出跟离可以说是同一个了。我出去这个地方呢，我才能离开它，离开这个样态。我出是什么？出就是指我看到了这样子不可爱，所以我要出去，出走，离开这个不可爱。这个时候出离心卓然的现前。这出离就是出离，对我就是外在，懂吗？儿女孝顺呢，老公爱我啊，徒弟也很孝顺呢。万佛寺这个庙住起来遮风避雨，绰绰有余啊，嘛未歹，也不错哦。
那出家那日子也还可以啦，还有饭吃啊。不行，你安住这样那就完蛋，要出，连这个都要出，要离。你出家的环境再好，你家庭的环境再好，夫妻再恩爱，名利再高，名利再多，这一切都要出，都要离。出这个圈套，离开这个状态，你才有机会远离的这个什么娑婆的这样子的，我说的这个苦难相。所以出离就是出离这个外在环境，厌离是厌内在的，我们所面对这个事情，你每次万把狼啊，不能厌别人，那都是我们招感来的，好环境坏环境都是招感来的。那这样要了解这样，那好环境反而更要厌，反而怎么样？更要出离，因为好的环境让你温水煮青蛙，不想离开啊！啊，煮到时候到了，你会死掉。温水煮青蛙的意思就是说，他拿那个青蛙在水里，好，青蛙在水里，那我把整个盆子的水呢拿去煮的时候，我是慢慢煮，那个青蛙会刚开始感觉，水温有点增加哟，还好，水温再增加了，还不错。啊，蛮温暖的啊，越来越增加，越增加到，他突然间想要离开了，来不及了。再热下去，青蛙死了。如果说突然间热，你会警觉啊，赶快想离开啊。那慢慢的热，慢慢的热，你离不开。这个周遭的爱染环境是慢慢热起来。慢慢让你那个干嘛？怎么样是要说慢慢热啊？让你的福报一天一天消损，让你的业障一天一天增加，不是突然间增加，因为突然间生一场大病，人生太苦了，大病来了，哎呀，苦的要，开刀点，开刀痛苦，怎么怎么，你会知道不可爱，但它不是，啊，夫妻恩爱啊。名利丰收，名利双收啊、哦，那么大众爱敬，哦，然后理想能够发挥，哇，这个这样娑婆世界过得蛮不错的嘛，干什么要厌离嘞？你就不会厌离了。所以这种顺境是更可怕，顺的境界是更可怕，对念佛人来讲，顺境更可怕。所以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更加的内在里头更加懂得厌离，然后呢，对这样子的环境，你要去出离，出而离之，要这样。所以说，修道人的特质呢是这样子的，是对人相当的慈悲，那么对于人家的赞叹、名利等等这些呢，要相当的冷淡、警觉。要懂得怎么样？要懂得，不可以沾染，不可以贪爱它。要懂得这样，那就是出离心。那么所以说，厌心信愿，那个厌字是这样的意思，是内在厌，外在出，所以厌离而出离，达到的效果都是离，离什么？离娑婆。你要不想离娑婆，你临终的时候你已经染爱娑婆、啊、那离开娑婆要有强大的条件呢，不然你娑婆世界轮回那么久那么久了，你对他太熟悉了，临终的时候你就是熟悉他，你就是爱染他，不想放手、哦、不想。所以坦白讲、啊、夫妻不恩爱、啊、老婆讲起来是很痛苦啊，老婆对你不忠，先生对你不忠，这其实是大善事，这样你才会厌离嘛。理论上讲是这样，哦，那你会痛苦恨，哦，
我一生都奉献给你，你居然可以这样感情背叛我啊！香泉咬牙切齿哦，那是你，那是我们凡夫会这样。但是咬牙切齿要会观想的话，那就哦，这就是人间他给你痛苦的样貌。这样子收过来，成为你心里的一种特质，一种特质啊，它就能够产生厌离心。厌离心。那么这种厌离心呢？厌离的心念，你才能够保证在临终的时候啊，对于极乐世界的心求提得起来。为什么呢？因为极乐世界的好哈，你只有在文字上面这样读着读着，或者师父讲着讲着，或者我们平常这样沟通念着念着，只有这样，我们亲眼看到没有。当然我们大回向当中要求亲眼看到，弟子是现世轮回六道生死凡夫苦不可言啊，金玉知识啊，那得闻弥陀名号啊，但是呢业障深重，不是什么呢？不是极乐世界的清净庄严，所以我愿求见观音四字乃至弥陀的加持，现见极乐世界清净庄严。所以念佛其实是想要见佛的，想要见极乐世界的样貌的，不是说不能不想见，不是。大回向里头充满的这殷切的这想见的这个想要见到的这样子的事实，这我们在上两个讲次当中，上一个讲次跟上上个讲次都有讲到，就是要让你产生心求心。可是你要知道，心求还要有一个厌离跟出离的心作为支撑，你那个心求才坚固，何以故？因为能见极乐世界，其实也是一生当中，你看呢，慧远大师啊，一生当中三次而已。那我也说过，那个曾经有教授啊，他还在台大教书呢。那么在我师公的佛机当中也见过，他也见过一次，但呢，也没有说就那么样子坚固的求生极乐啊？为什么？因为娑婆的那种染爱相太强大了，哪怕让你见过一次，你也就慢慢就忘了，啊，这也不觉得怎么样。我们娑婆这种众生的那个生念心太强大，所以呢，现前观察他的苦恼相很重要，所以观苦修行很重要。我记得这个在还在我在住山的时候，那个在现在的那个光云寺啊，我家光云寺换那个建设的住持往生了啊，那我要换人了啊。那个光云寺叫大丘嘛，啊，在大树，啊，哎，大树还高树啊，高丘也换，哎，大树还是高树，那两个树都在高雄县，现在的高雄树。高雄市的那个区啊，反正就是那个那里啊，那刚好我母亲在那个时候往生，我带我母亲去，因为她生重病了。那因为跟母亲的那个缘很深啊，所以感觉天天看她也没感觉说她现在要往生了。那带她去的时候，我知道她病得很严重啊，但病得严重，头脑是很清楚。啊，结果在第一支香，早上第一支香，就差不多这个时候，10点左右，我上去，我正在煮七呀，啊，正在念佛啊，念佛了，我上去喂他吃药，啊，喂他吃药，把他扶起来，喂他吃药，他大概吃到第三口，咕一下走了，就这样走，啊，走了之后就我们就开始助念了，然后那个一般一般的上去助念。那我仍然在主七哦，那居士分主动分一般一般，还有比丘尼师父一般一般，没有比丘师父了。比丘师父那是女众道场嘛，所以没有比丘师父，就我一个主七而已。
那比丘尼师父呢，自动把居士分班，那大概是一个班上去念一助念一个小时，再换一个班一个班这样，连续助念了36个小时。然后呢，也有比丘尼师是以前清凉寺跟他共住过的，那么呢，帮他净身等等，然后刚好七天刚好助念了7天，然后最后一天刚好守七嘛，就7天之后的第8天就是守七，守七刚好做30系念功德回向给他。在那个时候，那个七呢，我就是讲修行从自苦入手，因为我自己母亲往生啊，那还真苦啊，是这样。那佛七当中，佛七当中也。有一点影响啊，但终究我们出家人嘛，那刚好借那个机会讲那个修行从知苦入手，现在我都有还在流通啊。那当年呢、啊，那个出录音带的那个谛听文化，光出那一套录音带，才7片还8片哈、哦，像一个盒子这样，好像就变成他那个公司的那个年终奖金的收入，好、哦、是这样啊，我给他出嘛。我自己没有什么收入了，没有，我就说你们流通啊，没关系，低价流通，那有如果有赚的话，你们应该的哈、哦，不要赚太多，这样就好，哦，现在当然没有办法做这种生意了啦，因为网络就这样流通了嘛，以前是这样子，所以那个片啊、哦，那个说我们叫说那个什么那个卡带啊、哦，这样，所以可见众生也很。一般佛弟子也很愿意听这样的道理，但是呢，他容易还是容易被忘，因为我们会习惯了就也还好。所以见阿弥陀佛、极乐世界，见一次甚至都忘记，甚至都忘记。所以求生极乐的那个心求，是被厌离心的所支撑，一定要记得。所以我们打佛七的时候，多在这个厌离上下功夫，就观现前的苦。那么是不是现在就去极乐世界呢？当然还不是，哦，但不是这样，就是我们要忍着，对吧？我们不能够灭受取证，灭受取证非下种处啊，下什么种？下菩提种。为什么灭受取证？就是你对于那个。世间 你用一种极端的灭受，就自杀式的这种方式，然后我说我要去极乐世界、清净庄严，这样子呢，那就对娑婆的苦啊，你来不及升起菩提心、哦、所以梵网菩萨戒经当中提到了，这个不是下菩提种的人不能灭受取证，就是不能够是自杀了，就是不能用自杀的方式，或者是说人间的因缘未了，那你就你就什么都不管了，然后你求生极乐，哦，人间的因缘，你要去了它，了的过程当中再观察它的苦，把那个苦厌离心累积强大的力量，更加的强大，这就是。我们说打佛七，就是要来总收这个厌离的心情。因为在佛七当中，心理的素质就是要建立厌离跟心求。我说，特别是厌离心。所以记得，我们佛七很在意厌离。那么这个厌不是厌外在，我说厌内在的这个状态。所以要检视自己的生活，检视自己的心态，检视自己每一天生命当中的那种放不下，还有那种无奈感等等，或者是什么呢？或者是人际之间的是非等等。那这些是非啊，佛门里头也是会有是非啊，居士也会有是非啊，但乃至于出家人也会面对这个，也要面临这种所谓是非之说啊，也会啊。那这些都是刚好而已，不要说它不好，刚好，刚刚好。要没这些的话，你就不知道自己的不足，你就不知道自己过去造了什么业。有人会说：“哎呀，我都没说人家怎样，人家为什么说我？”
好像这样子，那这就是你该升起内在厌。对呀、啊，你这一世没说人家怎样，上一世呢，有没有说啊？你不知道吗？但是你要知道呢，无因无缘绝对不会现前的。所以今天你受的那个任何委屈，刚刚好而已，都是你过去造来的。你现在就是面临它。遭报就好，你要安忍受它，但你还是不容易忍，很难过啊，所以要厌离，懂吗？是这样，所以你不能讨厌别人那种厌，是讨厌啊，我过去就做这些啊，现在就这么难受，那个已经做没有遭报的，那是不是更多啊？哎呦，赶快来极乐世界，这样要面对这个。哦，要这样子，要这样看待。就在年前嘛，那个人家正在选举，结果那个宗教基本法被送进立法院了，那当然推得快了一点，哇，那就很多人污蔑，说他怎么样怎么样了，说得很难听这样子，哦，那些污蔑的，那些政客们。在污蔑人是很厉害的，那透过这个媒体的操作，哦，是这样。那媒体很乐得如此，因为这些政治人物买版面是他们的大客户，我们去投稿他都不一定帮你刊登，但是对大客户他是言听计从，哦，马上帮他刊登，就整个社会离那个整个的舆论说法，就是媒体上面的说法是一边倒。那边倒的时候，就有那个政治人物啊，他就说了，他说：“哎呀，这个意思就是说，哦，这个我这个某人讲我了啊，这个把整个宗教界都埋葬了啊，这个你看看被人家骂得那么难听，都要整个宗教界都要替他担当，哦，是这样，他就在切割，他也在摘这个责任，全部摘在。”我身上，那你就我们有法师啊，看就非常愤怒。这种人怎么可以这样讲话？我说不必愤怒，他讲的其实刚好而已。啊，第一个，我们可能过去是也栽人家的赃，第一种。第二种的话，他硬要这样讲，那也有他道理嘛。因为我们在为宗教努力嘛，啊，今天人家就在骂这个事情嘛，那确实我们让宗教背负骂名啊。你说那这样的话，你是太委屈了，而不委屈啊？你要面对，这个所谓的这个一切众生的业，跟他不知无知，不能了解宗教的价值，所以你才要去建立一个宗教基本法，让众生理解。那他不理解的时候，他就要再骂你，甚至于他觉得你侵犯他的权益，他还骂你。这就是你过去也可能呢，对于人家想要给你一个好处，你不但不知，你反而要去污蔑他，你可能有各种理由。那今天啊，时间到了，遭报了，没什么好委屈的，只能够再谦卑一点呢，再来面对，那再想办法，再继续往前走。你要这样被打倒吓到了，就不对了。那但是呢，你还在那哀哀怨怨也不对。可是呢，我们自己更要知道是怎么样。哎呦，搞不好这个事情能力我们真的很差，那很差就要更加谦卑，更加的觉得自己不够，那要想办法看看能不能再建构自己更有福德因缘一点，才能够推动它。但是呢，如果还是做不来呢？哦。那也只好放手，放手意思就是哪一天临终的时候，我会做到我死啊，做到我死的时候，我不会说，哎，我要再来做，不必了，那就是已经尽力了，那还是去极乐世界。换句话说，对于一种出家人也好，在家人也好，对于世间的家庭，或对于你做一个出家人，住持佛法乃至于利益众生，不是不能做。他做了，但是你要知道，求生极乐是最重要的。
不必再来，到极乐世界去，还没去之前尽力做，但不能忘记极乐世界是最重要。念佛人是要这样态度，当然了，参禅人就不是了。参禅人他不是去求生极乐，他是以开悟为最重要。啊，那有些大乘人呢，他是以什么呢？在人间行菩萨道为最重要，这点确实不同。那我们也要随喜啊，他人家是这个因缘。但我们净土中修净土中来今天打佛七的，他最重要的就是说，怎么样的理想，怎么样子的好事都很好，都这个人间可以努力做，活着都可以努力做。但他都排第二，第一的是求生极乐，这样诸位了解吗？是这样哦。那所以这样子呢，就是在人间你还是可以随你能力行菩萨道。在人间还是可以随你的这个样子的的因缘做你家庭啦、事业啦可以做的事情，你是可以的。但是它是排第二，要记得。这就是在厌离当中到底要厌到什么程度，怎么个白法，就是这种白法。那当然有人会说害怕，说哎呦，那如果不把随时都为这个第一而努力的话，我就为第二而努力，会不会到时候我第一漏失掉了？也就换句话说，我现在在做菩萨道的事，会不会弄成我你命中的时候，哎呀，忘记往生了？因为那个第二变第一，那第一变第二，或者第三、第四去了，会被我忘记。是啊，所以这就叫警策，随时要回忆。阿弥陀佛，我们求生阿弥陀佛的净土是不是第一啊？我们也不可能放了什么事都不干，然后就这样子的灭受取证，连饭也不吃，然后我们就说我现在要去求生极乐，我们不可能这样。所以人间要顺他的业缘把它完成，那与其说被动的这样顺着，我们可以让他过着更利益众生，这是可以。你能力所及，做多少算多少。那么有主持道场啦，啊，或者随缘讲讲佛法啦，或者是这个啊世俗人说我们啊说随缘这个经营事业，那赚出来的钱分成四份，其中有一份呢是供养三宝啦，那随缘做嘛，那多意念极乐世界，这样。那能力多一点，我们多做一点，但心里头不能忘记极乐世界是摆第一。那怎么办？一有佛七就随时要提醒，这个时候就要提醒。为什么我说这个时候佛七，你下了殿堂不谈世俗？为什么？就在这个时候要专心培养厌离心、心求心、信愿坚固心，要专心培养。你平常随缘利益众生，随缘的经营家里、家庭、事业等等，来到佛七的，你要专注经营、厌离跟心求，那这样子呢，就才有把握。你要让做到怎么做到那个念头提起来哦，我极乐世界真的是第一，求生极乐真的是我生命中的第一重要，要这样子运用。那你也不可能说你不打佛七的时候你在家里什么事都不干了，就躺在那等死，然后说我要这样追求第一，大概一般人没办法这样做。有啦，偶尔我听说过有这样的人，就去年还有一位在好像竹山那里啊，那有一个比丘，人家告诉我说那个是我以前的学生，因为名字一样。他果了，他也是住在竹山。他说他都不吃不喝了，准备就这样死了去阿弥陀佛那这样。我说不吃不喝是已经到了极重病吗？还是什么因缘呢？不然他这样不吃不喝，他这样可以吗？哦，这样。那我就后来就让我们另外的师父去找找他这样。这一找不是我那个学生，同名哎，居然同名的两个人，而都住在竹山，是另外一位比丘，他是这样，
那后来我这样顺便打听一下说情况是怎样，他说他真的是不吃不喝就躺在那。哎，后来有话传过来说，他到了真要临命终的时候还是会有颠倒相，所以他是用灭受取证的方式，他不是真正病到说要往生，他是故意就不吃不喝这样。啊，有人说他在精神状态上面有一些不稳定，那我们不知道，我没有在现场，我不确定了，就是这是传话而已。后来真的是往生了，那有没有往生极乐的，我就后续我就不知道。所以除了这种极少数的人以外，一般的人，即便是求生极乐，我们过去的祖师也没教我们这样啊，对不对？我们还是要过日子的，那出家人也是要过日子的。我们要栽培什么？要栽培福德因缘，栽培智慧，来观察厌离娑婆。智慧越深，观察娑婆世界的不可爱，当然就更加深入。这个事实上就是修净土法门了，不是说什么都不干再去修净土法门，不是的。再来，我们也随缘消业障啊。再来，我们也学习持戒，持戒也不是什么都不要碰，我们叫做持戒，也就是在生活当中，在一切的境界当中学习持戒。那么，在发菩提心当中，愿意为利一切众生故，施行你生活中的一切，包括吃饭、喝尿、拉屎。你要知道，我那天教人做那个教大家说泡泡咖啡，其实我不是什么专家啦，就是说哎，泡咖啡的一个基本原则啦，我跟大家讲一下。我就讲了一句话，我说喝咖啡不是出家人怕死，因为咖啡本身现在来谈的话，它基本上算是一种药，能够在心血管疾病跟老人痴呆当中具有预防的效果。那么我们把它泡对了，哎，这样子药性就能显现。但不，这不是为了怕死。是因为说出家人现在出家人少，众生的事情多，道场的事情多，我们要延长我们的生命，为三宝多服务。所以喝咖啡就变成什么呢？是一件为实践服务三宝、报恩三宝、报恩于众生的一个什么呢？顺手做的一个小小养生的动作。所以我今天来教你，也不是为了口腹之欲。同样意思，三德六位供佛及僧，供佛也供僧。我学习怎么煮饭，煮的好吃不是重点，煮的符合三德六位，这样来供养出家人，这也是菩提心的一种。这个时候不坏我念佛啊，因为这样子我是欢喜的来供养三宝，这个福报被我修到了，修到了之后福能够润慧啊，有福报就滋润智慧，有了智慧我就能观察厌离之心，能够观察得更清楚，那我因此就念佛的心求感就更加坚强，它支撑你念佛。所以就在生活当中，步步样样太太都是哪一样动作都是回归在菩提心身上，而菩提心就在增长你的无漏智慧，滋润你的无漏智慧。那这个无漏智慧被滋润了之后，你的无漏智慧就更能够观察娑婆可厌，极乐可心，可心求。所以诸位啊，不是在那里等死，而是在娑婆世界当中发着菩提心，为利益一切众生故而实践你还能够做的事情，你去做它，然后就增长厌离娑婆的智慧。他还是求生极乐的，他还是增上往生的能力的，是这样。好，那怎么什么时候才真正要用上它？这一期的生命已经到了后期了，自己预知时至，知道说啊，这个我们已经见到阿弥陀佛，乃至于这个睡梦中，我们被告知什么时候要来接引我们，哇，能这样是最好。那如果不能这样呢？渐渐老了，感觉气力不足了，
哎，身心觉得哎都不对劲了，都不是以前那样，没有病，但是气力真的一直弱下来，知道时候到了，不恐不慌，不惊不惧，不贪不爱，准备为往生大事而积极准备，你会自然知道。哦，你看大象要往生，它会去向走。你看那个狗，狗如果往生，它自己会离开主人，啊，因为它对主人尽忠嘛，它也离开主人，让大家没有别离感，而它默然静静的去那往生，那它也能这样哦，哦，那畜生都能这样，人在好好的这个念佛的状态、求生极乐状态、能够意念的状态底下，哎，到了生命弱的。已经临终的时候，他自然会知道。好了，第三种最糟，有了病，啊，有了病，我说小病找医生，大病找弥陀，哦，真的是那个小病医不好，或者大病现前，医药罔顾了啊，这个时候也就不用在那里做困兽之斗了，这个专心念佛，也不用惊慌，时候到了。时候到啊，也不要觉得埋怨啊，我就求无病，怎么给我让我生病？你要这样想，最后一招，借由这个生病消掉往生障碍你往生的业，让它都消掉。这当年呢，这个玄奘大师的这个在印度为师的师父戒贤润师，戒贤润师。他就是得了一个风痛，风痛病，这小指啊，这个有风痛，风湿啊，不是风湿，就是应该说是，哎，对，是一种风湿病，也是一种那个什么，那个钙质的沉淀在这个什么关节当中，哇，那个痛起来是会跑来跑去的，然后会抽痛这样，他是很厌烦，干脆想要自杀。那因为他修唯识观的哈，就在这个时候呢，哎，这个弥勒菩萨现前跟他讲说，你啊，过去是做过国王，然后呢，这个有政策失败错误，害了很多众生，因为你那个过失啊而死亡。那么你有业障碍往生的业，现在这个痛正是让你怎么样，让你消掉这个业。而往生的，你最后这个病就是你往生最后的前兆，你要让他安心受完，障碍你往生的业都就没有了，不是没有业，是障碍你往生的业没有了，那你就能往生，所以你要安忍他，这就是疾病。所以念佛人也不是担心疾病现前，要观察他，就是在让你消除掉往生障碍，懂吗？所以这个时候，哦，时候到了，好，安心受报，全心求生极乐，这样懂不懂啊？哦，这些都要在念佛期当中准备好，厌心信愿，了不了解？哦，现在准备啊，好，我们开始先到这里啊，下一堂我们继续再说啊，向下文长。